最近鹿晗工作室晒鹿晗跟刘德华同框照片，能跟天王合影，这对于小鲜肉鹿晗来说确实是他的荣誉。可能网友却发现，两人合影，刘德华比鹿晗还高。官宣鹿晗身高178厘米，刘德华身高174厘米，就这尴尬了。鹿晗的发型比华仔的发型更疏松，看起来增加了身高。鹿晗的鞋子也是后跟的，刘德华的鞋子是休闲鞋，不应该会有内增高的吧？那么麻烦来了，明显对比华仔高4公分的鹿晗，看起来比华仔还矮，这个就蹊跷了。两张照片都是一样的角度，拿索两个中间搭个美女，华仔也不见得比鹿晗矮样，鹿晗也没高，究竟是谁虚报了身高？这个真的就很为难了。原本鹿晗只是想秀一下，后果用力过猛了。